哎呀，小希呀，不是妈说你，妈不是老古板，你看看你现在的工作，你耽误事儿不说，每个月还拿那点工资。哎呀，连我们宝宝也照顾不了，是不是？哎呀，你说这家里啊，哪项开支不都是王伟一个人出吗？要我说啊，干脆跟领导请个假，在家呢好好看着我们大宝，趁年轻啊，再生个二宝多好啊，是不是？ 妈，王伟的工作是工作，我的工作也是工作，那你为什么不让王伟在家看孩子，牺牲一下他的时间呢？哎呦，看你说的，我儿子怎么可能不去上班呢？那领导那么器重他，说不定还提拔他呢。你看看你现在，把自己搞得那么紧张的，要不是我来帮你们呀，恐怕连口热乎饭都吃不到嘴里。小希啊。 我可听说了啊，你们那个单位啊，可不怎么看重你的。这女人嘛，那工作差不多不就得了？嗯嗯，怎么了？哭了又？哭了哭了！哎呦呦呦，好可怜！哦，不哭不哭，收尾去了啊！妈妈又因为工作上一点小事不管你了是吧？没事儿没事儿。什么叫因为工作这些小事儿啊？ 现在就因为咱家这个情况，公司上上下下都觉得我是一个闲人。哎呀，那闲人多好啊！啊，每月啊，拿着那个基本工资，在家呢，还能好好陪着大宝，多好啊！你说你现在啊，连孩子喝奶啊，都得我接闪送。妈妈妈，少说两句，少说两句。行了，妈，您就问他一下。好，走着吧。 到奶奶了。啊！哎呦，媳妇儿，妈不那意思。所以你也觉得我是一个闲人，对吧？我从来没这么想过，真的。但是话说回来啊，我是感觉你再往上走一步挺难的，要不然……成，你们都是大忙人，现在就我一个人吃白饭行吗？哎，媳妇儿，哎。 行，王伟，你这张破嘴，完了，废了。现在感觉怎么样？一直很好，一直很好就行啊。你慢点啊。啊，对了，等一下啊，宝贝儿。嗯，安总名片，你有事给他打电话啊。 雨果商务啊，是。合着这车真过到你手里了，不好意思啊。不过我们安总一定会赔偿的，真是巧了，你说。行吧，反正这事我盯着你啊，赶紧给我把车修好。我的车，我的车。啊，你喝多了，喝多了。喝多少啊？车都分不清，少喝点酒，一把年纪了，小心得病。哎，你给我等等。 偷谁？你替他的？说谁呢你？哎，不生气，不生气啊，不生气啊！偷车贼，偷我的车。是是是是是，你这也没跟我说清楚，这下好，平白无故多一官司。嗯，你就老实的跟我在这儿等着吧啊！老姜一会儿来了，我还得跟人解释呢，不知道以为我把他媳妇儿拐到酒吧呢。哎，那。 我说了，我自己能回家的。哎。
下着雨呢，你上哪儿去？慢点，慢点。自己能回去。下着雨呢，宝贝儿，你等一下，等一下。哎呀，走什么走？雨这么大，你慢点。哎，先别走。可以的。哎，你慢点，慢点。哎，江总来了。来，我来吧。我来吧。来，慢点，慢点。我来。你坐。我来，我来，我来。没事，没事，我来。我自己回去。哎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。其实也怪我，大晚上的告诉他工作出了变动。不过安心平时也是经过风浪的人啊，哪那么容易心情不好？为了工作的事儿啊。啊，老姜，这事儿按理来说还得你出马。这个叫姚薇的小姑娘搞定了陶若妍，花香宝宝板上钉钉的合同落到她手里，安心成了为别人做嫁衣。不过这事儿也不是没得救，陶若妍搞不定，这宫里可是老刘属意的代言人。就凭你跟宫里的关系，叫出来谈一谈，这事未必成不了。这安心也没有跟我提过这茬儿啊。他呀，跟自己犯拧巴呢，一个劲儿的说不用找你。我看啊，倒不是你们夫妻俩有什么别扭，许就是他不想让别人知道，他什么都用着你的资源。哎，两个人分得那么清楚干嘛呀？你说呢？对吧？可不是吗？那天他们聊了很多关于工作，关于生活，我就听到了这一句，两个人的事没必要分得这么清楚。这句话我妈也经常说，谈恋爱的时候总喜欢标榜自己有独立的空间，一旦进入了婚姻，好像不由自主的就把自己和对方和成了一团面，完全分不开。之后我才明白，如果没有信任这瓶水，这团面完全是不成立的。醒了，缓过来点没？愣着干嘛？赶紧坐下来，喝那么多酒，喝点鸡蛋汤。那50万？哎呀，没事儿，我都想好了。那50万对于我现在公司来说于事无补。你说的对，安阳是为了孩子读书的事儿，不算是瞎胡闹。再说了，现在从我的账面上走出去，总比趴在公司的账上被人抵了债好吧？对不起啊，我今天有点冲动。我不知道你在工作上遇到了一些麻烦。其实我们俩都是被公司的事儿压了头。你看我这成天的脑袋瓜里想的都是那些债，搞得我心情也不好。王慧娟都跟我说了，宫里的事儿我会尽量想办法的。老公。你以后不要再讲那样的话了，你那样说我整个人都懵了，我不知道我在你心里会这样想我的呀。这些天你也老不回家，有什么事情呢也不愿意跟我讲，我心里就总是七上八下的。再加上你说催着我跟你假离婚，又担心你会离开我，是我太着急了，没有跟你解释清楚。你放心，等我把公司的事儿处理完了，我们都不要为那些乱七八糟的糟心事烦心了，啊？嗯。相信我，假的就是假的，我这么做呢，完全是为了这个家的将来。我知道的，我一提离婚这两个字，我心里就不踏实。你看你，是不是我把你保护的太好了？怎么到现在了还跟个小姑娘似的？你又不是不了解我，你说你离不开我了，可是这么多年下来了，我也离不开你呀。好了，趁热喝吧。嗯。
真香。好喝。我说你真香。陈导演醒了，来，喝个牛奶。我昨天是不是做的有点过呀？我都不知道，原来陈导演对自己的舞蹈搭子这么怀念啊！在大街上翩翩起舞，哎呀！你不是喝酒了吗？下次不会了。别啊！你在咱家的地位，妥妥的纯爷们儿。你们雨果商务部啊，有点莫干山的意思了。有话直说，别在那儿转弯。让开，行。请坐。我真的请坐。嗯，你说什么？啊，没，我是说。陶若言动作真是快，陶若言应该没那么好搞定吧？我想你在这个事情上一定下了死功夫吧。我说过的，我这人很公平，我不会因为某一个女员工怀孕了对她另眼相看，说明我没信错人。是您指挥的好。对了，丽萨通知我让换办公室，您看什么时间合适呀？嗯。有这事儿吗？应该是丽萨记错了吧。你就在那踏踏实实待着吧，你也待惯了，安心那儿，我想办法解决。行，那我就不收拾东西，踏实去做法务对接了。丽兰，哎，呀，不知道你也在啊？去买了一杯咖啡。
谢谢。我对了，安总，嗯，有个事想跟你说。不好意思啊，我那东西实在是太多了，我那办公室。谁要给你换办公室的呀？我都已经习惯了呀，挺好的，不晒。姚薇把陶儿岩的合同拿下来了。真的？哇，太棒了，恭喜你啊！年轻人啊，就是挺拼的。哦，对了，今天晚上呢，我想请徐总、姚总还有节目组的人一起吃个饭。好啊，嗯，我就不去了。你得来啊。我呢，让我老公把花椒宝宝的那个最大的领导刘总叫上。对了，上次你也见过面的。方便你们以后对接吗？去吧。